诗篇第150篇，你们要赞美耶和华，要在神的圣所赞美他，要在他显能力的穹苍下赞美他，要因他大能的作为赞美他，要因他无限的伟大赞美他，要吹角赞美他，要鼓瑟弹琴赞美他，要击鼓跳舞赞美他，要弹奏丝弦的乐器和吹箫赞美他，要用声音洪亮的拔赞美他，要用声音铿锵的拔赞美他，凡有气息的都要赞美耶和华，你们要赞美耶和华。